全台湾唯一仅存。耶，跟妈妈的大板凳之旅，老李是可以，比例没有问题，耶，都挤出水了，都挤了好几回了。这里的芬多精是阿里山的2.5倍，哎呀，省了我1半的力量。老妈真的是吸粉体质，我太好认了。老李这个画面绝了，咱俩在台湾的温泉酒店吃着台湾泡面，5星好评5星，绝对的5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当当妈妈，还有在开车的当当，我和当当今天又来一个当当给我安排的，提前预定的，提前预定的，特别到了吗？特别有意思哦，对，正对着大阪跟森林温泉酒店。你要进去吗？到了。嗯，你好，入住有check in 好了吗？还没。那个白色字那里哈，屋檐下面先暂时停车，柜台登记，登记好他会告诉你车子停哪里。哦，好的，谢谢你，谢谢，拜拜。哇，好客气哦，还给我鞠了一躬。哎，你看妈妈，车辆停暂停嘛，你就停到这里。当当先来办理入住，第一次来，感觉不错呢。推，哇，办理入住，好，帮我准备一张证件。好的，谢谢。好，那目前房间还没好，里面是没有房卡，等下7点钟再回来这边拿房卡。好，等下办做详细的事情介绍一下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好，明白。那2是2楼。哦，好。那我们这边停车进去是3。等一下用温泉的话，还不用进房就可以先进去用，就对面而已。哦，好。那我们温泉是早上8点开始到晚上11点。哦，这个是那个门票，好可爱哦。好，小姐姐超亲切，帮我介绍很多。好，那这是我们这边有营业时间表。OK， 那汤屋的话是可以看这边。哇，刚刚那个小姐姐，我有拍到一下她，我真的超赞，没见过这么赞的服务人员。然后因为柜台只是办理 check in， 然后她把房卡什么资讯帮你入住完了以后，然后那个小姐姐有全套的给我介绍整个大阪跟所有的服务项目，然后她超细心的，哇，一定要给5星好评。讲了好半天，李老师可能都着急了。我们现在可以去入住啦，这边办入住可以先稍微聆听一下。哇，超级赞，等久了吧？那个小姐姐跟我讲好细哦。入住的注意事项是吧？对，就入住先入住，完了以后会有专门另外一个人过来帮你介绍，介绍特别细，还帮你省钱呢。帮你省钱。因为当当忘记带泳衣，他意思你可以加购那个私汤，然后因为住房泡私汤可以打6折，刚好跟大家提供一下这个资讯哦。平日，然后私汤是1200，打6折就是700多嘛，700多，对。那比如说泳衣一套500-600，那你不如就直接泡个私汤，只有我们2个人，是吧？反正我们等下去看，我们先去停车，先去房间，等于是买泳衣的钱可以泡个私汤。对呀，不用买泳衣了。对呀，所以这个好像是我故意不带泳衣。我们先去停车入住。哇，我们进来啦！那你看你现在还有点懵哦，等会儿再看。我们现在很懵，这个要进了这个大门里头。是。哇，怎么来了一个恐龙？恐龙欢迎你呢！是一个恐龙记。恐龙欢迎你呢，看张大嘴。哎呦，哇，好几个！妈妈左前方。哦，还有一个星太子会馆啊，这边。哇，这里面不错呀，是一个这种。哎呀，怎么讲呢？咱们等下你腿不好，可以再骑车再来看一遍。应该就是这边吧。我们这次订的是这个太子，这里哎，看见了。太子，老李，走入住，美不这地方？其实当当来之前问了好多人，然后就说大阪根怎么样，大家都说挺不错，好像来的人很多。妈妈，这个一进去是3楼，咱们是2楼。哇！再坐下去。对，嘿，耶，跟妈妈的大阪根之旅是吗？这个行程怎么样？来过的朋友给党党分析一下，应该是不错的。就是小党忘记带泳衣了。到啦，这一间不好意思打扰了。有这么好进。哇，快来先进来。好的，来老李 room tour 一下。人家说给咱们放。对，他就说给我们专门安排了一个大床，一个小床，这样空间大一点，可以吧？这样我们应该来3个人。老党来。哎呦，戴你的小眼镜呢。走，咱们先去走一圈。好的。
你猜这个是什么？哒哒哒！贴的标吧，就是你贴了，证明你在这住着。对，因为你要去走那个那边还有个保全呀，还要去人家哪个里面进去，人一看你是里面，很可爱哈，啊，很有那个童趣。当当，你看，全台湾唯一仅存低海拔亚热带雨林啊，哎呀，原始森林区。你也算来过一大阪环，看它就你给你介绍，你要走一环30分钟，对，2环是60分钟，3环是90分钟来回， 2转一圈环3环就是比较陡，走在一个比较原始了。对对对，原始版跟森林区还有宠物客房。啊你看这条路，光这样看就已经可美了。咱可以走一点，走嘛，咱走一点。哇，大家你们应该来过，但懂党党说的，就是这种地方就有一种那种吸力，把你往这儿想吸，你就想往这种地方去走，可舒服了呢。与森林共舞。高质量分多精。这次跟妈妈来的时候，怎么讲？主题吧，就是做的恐龙跟大猩猩。你看这个还长得特可爱这个挺可爱的，还是个绿眼睛珠子。妈妈啊，你看你跟这个大猩猩撞衫了。哦，这是个小 baby， 你看嘛。小 baby， 你每次说 baby 的时候，怎么就像 baby？ 那是你说的啊，不是我说的。快看，你跟他撞衫了。看，你兄弟。这还有个小兄弟。看这个鱼，看头都朝这一边了，好大呀！哎，看这个多大？哪一个？这个。哇，你这个锦鲤超级大的。那个也大，这里面大的还不少。哟，这个黑的更大，看底下有个黑的。咦，那个黑的我一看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还有这个白的，哇，这养的真肥美啊！我这个鱼养的真肥呀！你看，哪有瘦子，全是胖子。看这个多好看！哟，这个黄的，漂亮的，还有个黄的啊。都来了，你看这个嘴张多大！你光给人家虚晃一枪，人家要吃呢。你看这个嘴，哎呀，张这么大。我说要去拿钱喂，老李来了个让这。哎呀，减肥吧，太胖了！减肥吧，太胖了！你看一个比一个胖。用这个恐龙这个骨架，看，对，他做的这个骨架是。妈妈，我觉得我在网上其实有看，我当时觉得这种恐龙就是搭建起来的嘛，可是来了以后没有那么违和。对，感觉好像融为一体，在跟对，就像个恐龙化石一样。对啊，就感觉他们就是这个森林里面。哇，我跟你讲，党妈真的是吸粉体质，你这个我只能用一个福字。可能我太好认了。刚刚我们就是想说在园区走一走，然后就走到那个温泉去泡汤那两个，我跟妈妈就说，哎，先看一下人家那个池子什么的，你就照了一眼哈。人家就过来跟我打招呼了。一对夫妻很健谈，也是跟我们在那边，他们在池子里边，然后我们在池子外边就那样对话聊了一下，很开心，很开心。谢谢大家的喜欢，他们要去西安，很欢迎，真的欢迎啊！这边有个门，他就是可能不住宿人直接来泡，哎，对，直接从那儿进来，直接来泡温泉，直接来这进来，这不是大堂吗？对，买票呀，可以在这是直接办手续嘛。对，你晚上吃碗泡面就行。这么艰苦。满汉全席，满汉大餐，满汉全席很好吃的好不好？是吧？真的。满汉大餐里面的肉全是，就是你看得到的大肉块。我说，那你的意思就是我晚上就吃这，吃这也好，又省钱又好吃。哎，咱们看这个酒，台湾顶级乌龙茶酒，台湾红乌龙茶，看见乌龙茶酒是里面有酒又有茶，还是带茶香的？可能是，我估计是这样子。但这个瓶子真漂亮。对啊，2000多一瓶。这个瓶子也漂亮，这1800的。妈妈，它不是有茶又有酒，你看它的原料是高山茶、玉米，还真的原料里面就有茶。我就说它原料里面肯定是用茶做的酒，它发酵可能里面有茶嘛。真漂亮呀！这是个木头，看还有获那个文化部文创精品大奖，16800，16800，不贵，值。那是三峡的，他们这儿特有的嘛。它那个茶种，这也是冷泡的是吧？对，把它泡的那个矿泉水瓶子还可以放到冰箱里头。茶是这样泡。第一次到台湾，来了很多次了，真的来很多次。之前那个两岸在交流，了解，也是皮做的，这从头到脚都是皮做的，太不容易。嗨，当来泡这个我的晚餐，满汉大餐，结果刚才给撕扯了，这里面的牛肉，哎呀，一直胃好饿。看老李，大肉块看见没？你看到这肉块没？看见了，闻着都挺香的。
哇，我觉得在这吃个这个泡面，比去西餐厅吃碗牛肉面还爽。哎呀，好舒服啊！这安排得劲儿哈，太得劲了。哎呀，老李都舒服成一个老小孩儿了。一个人滚大床。等一下还可以再吃碗泡面，哇，绝美！刚好咱俩坐在这儿，还像个小餐桌一样。对呀，包装还挺漂亮。我去把我的端过来。哎，我还有热水。对，给我再来点汤吧。我有点像面线，怎么这么细呢？老李，这个画面绝了！哎，咱俩在台湾的温泉酒店吃着台湾泡面，哈哈。妈妈吃的是来一克，挺好吃的。好吃哈。嗯，就那刚让你买了，你还说你不吃你不吃，我的比你量大，那是肯定的，不然我吃不饱啊。看当当的，当当的还大块肉，大块肉，满汉大餐。哎呦，老李还喝汤呢，咋样？美着呢？喝汤舒服。哇，我口水一直流。晚餐让你吃了，挺好。老李要吃一口我的，你尝尝，还是有点辣。我要的葱烧的呢，咋样？可以，挺好的。吃我一块牛肉不？不吃了，我喝口汤吧，喝口这个汤。哎呀，没着嘞。到啦，妈妈这里太子餐厅。对，今天就在这吃早饭。哇，已经闻到咖啡味儿了。清粥小菜。对，妈，你记得哈，喝粥、喝白粥，哇，这些小菜。还是妈妈，你记得这个吗？咱们买过。对，豆枣。老李已经在这集合啦。呀，你今天的装备美得很呀！你看的是登山的啊，防晒帽、登山杖，也不是登山杖吧？这拐杖你真的用的淋漓尽致，美得很啊！呀，这身精神呀！李老师，小青蛙贴上。9点半的讲解开始啦，妈妈一直在跟着看了，讲的蛮好的。我们才知道，昨天一直喝茶、买泡面的那个地方，竟然有100年的历史。那个建筑以前就是制茶的厂。我的门票。哇，这棵树原来100年了，而且它的树枝，它叫淋漓树，因为像大汗淋漓一样一直往外冒。哇，哎，哦，那个姐姐让我们闻这个揉这个叶子，精油的味道，哎。又坐下。哇，看到了一个巨藤，可以坐在那上面拍照。哇，这个要看一下。哎，它还在晃哎。这里，哇！收。哎呀，走，继续。当拐杖。啊，老李热的，我们到大板根了，大板根的大板根。妈妈，原来大板根就是它那个根像一个板啊，对，像个板子一样的，你可以拍一下。我一直以为这个森林公园是取了一个名字，是因为这个树，就是那个大板根，就是你，哇！就开始。老李辛苦了，好哇，妈，你看左前方这个，哇塞，这可能拍不出来，大家只能自己来看了，真的很像个章鱼。再给一个特写，老李开始擦汗了。这里的芬多精是阿里山的2.5倍。哎呀，大口呼吸，看了吗？对，大口呼吸。看，从这就也可以上2环、3环。有没有走过2环、3环的朋友？佩服，下次等到来要挑战一下，给下次留一个期待。哎，彩虹桥，终于也是走上大板根的彩虹桥了。哇，妈，你看那个叶子超大的，左边，呼吸一下。哇，太爽了吧！哦，这个叶子，哎呀，好美啊！
我觉得来一次不够，还得再来。这个拐杖起了太大的作用。哎呀，老李是可以，就是体力是可以体力没有问题啊，就是膝盖稍微费劲点。为了让他不要太受力，但是他这个子母阶梯真的是不错，特别好。你刚说啥？我说我这个拐杖太好了，省了我一半的力量。要不刚刚那个同行的那个姐姐，她可能腿脚不是很好，对，她都问我这个你的那个轻重特别轻，很方便呢。看上你的这个老李要发言了。大家在影片里看到的，来，就是它，党妈最近的心头好泰达随身仪。它是一个拐杖，还是一把折叠椅，完全是长辈出行的必备好物。3秒快速收合，拥有8大创新专利设计，人体工学握把，3片特大椅面，安全固定扣，椅面扣，而且还采用强化钢圈结构，橡胶止滑脚垫，不用担心，超稳超安全，绝对是陪你说走就走的神队友哦。溯溪、钓鱼、爬山、健步走承载力呢高达130公斤，而且它不只分尺寸，还有4色可选哦。陪你世界行的好物，必须是可以带上飞机的哟。大妈这次在台湾拍照，靠的可都是它哦。原厂1年保固，10天鉴赏期体验，为长辈为自己出行就带上泰达椅吧。终于走下来了，你看我是不累，只是我的腿不太那啥，你看汗出的看，耶都挤出水了，都挤了好几回了，但爽不？爽，汗出的很爽。再去泡个温泉。好，这个衣服也真是太好穿了，随便一披，我把我的包都穿进来了，两边都护住啦，一点也不晒。和妈妈要结束2天1夜的大阪跟温泉之旅了，哇，真的好舒服啊！哎，先把这个，你看你给我贴的这个位置怎么这么尬？这是爬山，对，这是门票，结束以后撕掉，我们这一趟就结束了。对，其实很有感哈，妈妈。泡温泉那个地方吧，哈，出来人家那个冲凉的那个地方，人家有一个，就是你的泳衣可以在那一个甩干，它放2个脱水桶。哎，我觉得这虽然是特别好的小一个细节，就放2个，特别温馨，对，就多放2个桶而已，就多放2个桶。那你看，你把你的洗衣机，你把你的泳衣洗的湿的很了，你就拿塑料袋装了再提回家，人家这就有个脱水桶，你看你一脱基本上快干了。特别好，因为我们来来回回多多少少去过游泳池、温泉酒店，或者是酒店，很多，从来没有发现。他这个细节做的特别，我觉得虽然很小的细节，特别暖心，真的就省了很多麻烦。因为平时这个就是一个很对，让人家能想到这些，你好多他可能也不是他做不到，他可能就想不到。再有一个我们一致觉得的，我说这个地方太干净，妈妈说不是太干净。是特别干净，超干净。我刚才上这大厅前面那个洗手间去了一下啊，在这我还心里在想，这个马桶好像就像没用过一样。哎，人家这个地方已经很多年了，20年，但是它确实维护的特别好，到处我们都感觉，不管是室内还是室外，哎，真的，走的那外面的小路上，你不管都觉得。真的是那种超干净，还不是说干净，是超干净。对，就是虽然这个地方在森林里面，灰肯定是不多，哎，对，它可能没什么灰尘，但是人家做的人家维护的真的是真的是每一个细节角落真的是很赞，非常赞。刚刚跟妈妈在泡汤的时候，那边是不能录影的，所以党妈没有带手机。可是哇，刚往那一躺，看着的是蓝天白云啊，有点错觉，好像在海边一样。很享受。然后5星好评，5星，绝对的5星，超5星。还来不？哎呀，我想在这住着不走他说住1晚上太少了，应该2晚上，你才把这里面好好的体验体验，真的是。好，等到党爸来的时候，咱们再看，有机会可以再来一次，因为毕竟很近嘛。对，也很方便。还有一点，党妈就觉得离台北很近，就是很方便。人家还昨天给咱们升了个家庭版。一个大床，一个小床。比心。
好啦，那真的是超棒、超完美的体验，没有任何的遗憾，赞赏有加，真的大阪根真的很好。然后也希望可以，你们大家应该都来过，因为这个地方开很早。哎，对，好多人都讲的来过，是吧？反正我们今天来了，我们体验确实很好，真的是。好啦，那这期影片喜欢导导跟妈妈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